就这种是吧？是这样吗？对，哦，气管炎呢就容易发生这样的症状，因为其实气管炎跟肺炎，还有比如咽炎，还有其他的感冒、咳嗽，都会有一个咳嗽的症状。但如何区分呢？就是气管炎的人，往往他有时候他的气管会痉挛，痉挛之后呢，他就会发出这样的就抽筋儿，是吗？听他这样喘气儿，我感觉我都想咳嗽两下。气管炎和支气管炎的人，他都会出现的。他这样的喘了以后呢，他就会觉得长期这样喘下去，他就会有气短，或者是气促，就是喘气也特别的急促，这样的一种现象，特别难受，长此以往的影响心脏。而且它还是有时间性的。通常呢，如果是这种气管炎的人呢，他早上起来的时候，他会这样喘一阵儿，咳一阵儿，然后白天呢稍微好一些，然后到了临睡前，他又会突然之间又一阵这样的一种喘。大家可能就觉得，哎，看老年人会这样，觉得好像离自己很遥远。其实不是，总会觉得老了，可能身体虚弱了才有这样的问题。对，其实不是的，有的小朋友也会这样，或者有的年轻人，如果他感冒以后不注意，也可能会这样的。所以呢，大家都要注意预防。因为一旦感冒之后得了这个急性的气管炎，它很可能就会转成慢性的，哎呦，那将来很麻烦。像我认识好几个人，他们都是一到冬天就犯病，那真的是非常苦恼的。特别是像这种慢性的，它不像急性的，你可以好了就没事儿了。如果他每年天一降温就犯，就挺讨厌的。那陈老师，那就像这种气管炎，它会不会一点一点转变成那种就是哮喘啊？比如最严重的话，严重的还有转成肺癌的。肺癌。那咱可以用这个今儿的主题不就是茶吗？对呀，对，用它能解决或者缓解一下症状吗？对，我们就可以呢用一款小茶方来预防气管炎。这也够大吧？够大了。这大葱，对，这是甘草吗？是的，甘草，对，鱼腥草吧，这是。对，这是鱼腥草，还真是啊。是的，鱼腥味儿有。哎，其实没有哎啊，干的还好一点。干的鱼腥草是没有鱼腥味的了，有一种茶香味，我觉得也是有一点点。鼻子比较尖，好像那个新鲜的那个味道是特别窜。对，我们先说鱼腥草，因为其实我们刚才讲气管炎，它其实是个炎症，它是一种感染，所以的话呢，我们就要用到鱼腥草。鱼腥草是一个万能的消炎药，而且它是植物消炎药，所以呢，我们把它拿来跟抗生素来比的话，它比抗生素有时候效果还更好，但是非常安全。所以要用到这个安全的抗生素，也是万能的抗生素。对，因为它本来就是食物嘛，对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用它，这是用来消炎的。第二个消炎的就是它了，大葱，这根葱。对，那这个葱呢，我们要用的哪一节呢？就是这个葱白连须，连着这个根须，这样子的一节呢，如果把它晒干，在中药店它就是正经的一味中药，名称就叫葱白连须。葱白连须，您这样，底下还有大葱呢。我薇薇，你先去给您切了，哎，好不好？等着我啊。大葱的功效是什么呢？它第一消炎，第二它是通的，它专门通是什么？通我们的呼吸道，专门通鼻子。什么通阳是它吗？通我们的鼻窍的，对。那其实这个气管炎的话呢，它也是需要通，因为它会因为炎症它会产生大量的粘液，也就是痰。那长此以往的人就不通了，所以要用到这个葱来给它消炎，来通一下。特别记住要带着这个葱根，效果才好。葱须哈，对的。您看看，切的还不少哈。你这个葱洗的挺干净，就是这个切的，下次还可以切的再长一点点。切长点点。哎，是的。这个还不够长啊。你这葱切的跟小萝卜头似的，你不是太短了。剩下那小葱拌豆啥的，那个葱白能使，最好是大葱的是吗？是这样，我们大葱、小葱都可以用。如果是大葱，就用3个大葱，切的时候稍微长一点的，它效果更好。比如说这个，咱切到哪儿比较好？差不多是这么长，一个大拇哥得到这儿，2寸，对，是吧？多点都无妨，可以多，没事的。那么如果你家里是小葱呢，你就用6根小葱，也要留这么多葱白吗？对的，也要留这么多。好，大枣呢？记住哈，要掰开来使用。来煮的时候，大枣为什么用在这里呢？它其实不是消炎的，它是用来调和这个药性的，保护我们的脾胃。大枣我把它好友一比啊，它就是蔬果中的甘草。
蔬果中可以甘草是调百味的吗果中甘草。对，因为甘草是调和药性的，那大枣有同样的功效，这样呢可以让这个葱、鱼腥草的药性呢稍微调和一下。那这已经有大枣了，为什么还有甘草呢？对啊，甘草不也是调和的吗？调和中药是吗？对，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。那么甘草在这里面呢，它就不仅是调和药性，因为这里没有太多的这个药需要它调和，这是食物，鱼腥草、葱、大枣这都是食物，我们不需要甘草来调和药性。这里甘草它是要起到治疗作用的。治疗。对的，因为甘草其实也是治咳嗽的。它治的是什么呢？就是有的人那个痰呢很黏呢，它很难咳出。哦，我知道。那么呢，它就可以解这个，它润一下，然后让这个痰容易咳出，这样就会更舒服。所以甘草本身也是治它的，所以我们就把这4样呢把它一起煮一下吗？配在一起。对。等会儿，我现在有一个问题啊，你不是说得有茶饮吗？茶饮我没看见您这有茶呀？在哪儿呢？你弄点绿茶呀、红茶呀。不是这个，您给他们解答一下。对呀，这挑刺儿的又来了。就是首先第一呢，我们把茶的概念想得很窄了，就是一旦说到喝茶，就必然是绿茶、红茶、花茶。其实我们忘记了，我们的祖先给我们留下来无穷多种茶，有中药茶，有食物茶，有治病茶、保健茶，有很多种。第二呢，茶其实现在呢变成是一种享受，对不对？其实茶也文化一种。对，有茶艺啊、茶道啊，但是事实上在远古时期，从古代的中国人来看，它就是一个保健用品。对，就是我们每天必然要喝，用来调理身体的。所以呢，我们随手抓到即可为茶。那家里的所有的食物都可以用它来泡茶的，甚至于还不一定是植物哦，其他的一些物质，比如说矿物，我们都可以用来泡茶的。对，所以它是一个比较宽泛的一个概念，然后就是一种饮品，可以起到一些调理身体，包括我们有时候女性什么姜枣茶，对不对？对。这套其实鱼腥草是后下的，因为鱼腥草消炎的作用，它不能够加热过久。对，我们一定要把它保留着。我们先下这个甘草。甘草用多少呢？甘草呢，我们就用3克。3克呢，就是大约，因为我们这是一个茶呀，不是一个药，所以不用很精确。一般来说，你选这种6片儿就是3克。这么一点儿。对，都是经验，这就是3克了。对，我们用的这个甘草需要炙甘草吗？还是就普通的就行了？我们要生甘草。生甘草。对，就是直接的这个山草晒干切片的。你看，像这种要选这种很好的，这是红皮甘草，然后里面有菊花心，这是非常好的。还真都有哈。好，来张进来吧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红皮菊花心的哈。是的，差不多6片，就是3克的样子。我们来吧，甘草。然后我们再煮什么？然后我们就放那个大枣。大枣呢也是3个，需要掰开，对不对？把它掰开。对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放这样，大葱吧。对，咱切个正确的吧，给大家。行，可以，好不好？看一下。这个要都放进去吗？几个就够呢？我们也是放3个。放3个，对。给吧。好，3个。好嘞。把它要煮一下哈，我们把它煮多长时间？10分钟。10分钟。对，10分钟之后，然后我们再放这个鱼腥草，是吧？对，这个鱼腥草呢有2种，像这个呢就是药店的这种是比较老的，它是，你看它里面还有穗儿，它是开了花的了。这种老杆老叶儿的，那么你就可以把它下锅去煮1分钟。再起锅，对，就喝掉它。然后愿意吃掉这个葱的人是可以把它吃了，效果会更好。那我们这鱼腥草要用多少呢？鱼腥草要用10克，10克，对，接近吧。把它全部放进去就可以了哈。那咱现在可以放。那鱼腥草放进去，我们再煮多长时间？1分钟，1分钟都要倒进去吗？对，就是老的鱼腥草就是1分钟，嫩的就是冲泡。那在这个季节，如果爱感冒的人，你其实都可以喝这个茶来预防，甚至有的人感冒在咳嗽的时候喝这个茶也是可以的。那茶行了，可以了，关火了。那您说这个感冒咳嗽，它分这个风寒还是风热吗？还是有症状就都可以来用呢？风寒就是用它，但实际上。因为在这个节气呢，一般来说感冒一开始的时候它都是风寒，然后有咳嗽的时候它也都是风寒咳嗽。这个呢，即便是风寒咳嗽，它到后期转化为炎症了，也是可以用的。因为它有鱼腥草来进行消炎。差不多这1杯就可以了，就是1剂的量。对。其实鱼腥草大家真的
去试一下它的干品泡茶，你就会知道跟大家想象的不一样。嗯，你现在喝的都是葱味儿，对吧？其实没有鱼腥味儿。